位好，这期节目我们来介绍经验论的哲学家贝克莱。前面我们已经说到，洛克的经验论是为了找到知识的基础，去探寻的是如何获得确定性的知识问题，通过感觉经验的途径。而贝克莱呢，有些不太一样。贝克莱当然也是一位经验论哲学家，但他的哲学更多的是为了反对无神论，维护宗教的信仰。所以我们接下来的几期节目也是沿着这个脉络进行的，首先去了解一下贝克莱的经验论的思想，在认识论层面看看他的基本思路是什么，紧接着我们也会去探究他是如何反对无神论，如何批判物质实体，如何论证精神实体和上帝存在的。好，那么今天的节目我们先从贝克莱的经验论开始讲起。总的来说，贝克莱是把洛克的经验论向前推进了一步，可以说之前洛克的经验论已经是非常系统化了，但同样暴露出一个问题，洛克是唯物主义的基本立场，他承认了在感觉经验之前有一个我们不能认识的物质实体存在的，但这种逻辑又跟经验论是相矛盾的，因为唯物主义是在经验的范围之前已经设定了一个客观实在，而经验论则认为所有的知识都只能从经验而来。贝克莱是认识到这一点的，所以接下来我们来看看他是如何解决这个问题的。首先我们要从他的哲学著作《人类知识原理》开始讲起。贝克莱是这么说的，一个事物之所以能够被感觉到，首先是因为它具有了可感的性质，任何事物作为我们的感觉对象，它首先是可被感知的，具有了可感的性质才能被感知到，而这种感觉在我们心中便形成了一种感觉观念。好，我们来梳理一下，这里有三个关键词，一个是事物，一个是事物的可感性质，一个是感觉观念。事物很好理解，就是事物本身，一个苹果，一张桌子，这就是事物。事物的可感性质就是事物具有的被人们感觉到的性质，比如苹果是红色的，香甜的，圆形的，那么形状、色、香味等等就是事物的可感性质。而感觉观念呢，就是这些可感性质被感知到以后，在你心中形成了一种观念，比如苹果具有红色这个让你视觉上感知到的颜色的这个性质，于是当你看到苹果时，视觉上让你心中产生了红色的观念。好，那么这样一来，事物、可感性质、感觉观念这三者就是同一的了，而且可感性质也是事物和感觉观念之间的一个桥梁。那么接下来我们就要探讨的是这三者之间的逻辑顺序问题，到底是谁在先，谁在后。如果按照常识去理解，大多数人都会认为首先是有一个事物的，事物经由可感性质最后得出感觉观念，比如你首先得有一个苹果嘛，得有一个实实在在的苹果，然后苹果具有了形状、色、香味等等这些可感的性质后，人再去感知到它，才能得出这个观念，苹果是红色的、圆形的、硬的、香甜的等等。对，这是一个正常的逻辑，也是一个常识性的逻辑，因为这是唯物主义的逻辑路线，得先承认一个物体是存在的，然后它的可感性质被感知到形成观念，说白了这就是一条物质决定意识的路线。但贝克莱不这么认为，他会认为说，如果是遵照唯物主义的路线，那么这就和经验论的初衷是违背的了，因为经验论秉持的是什么，一切的知识都来自感觉经验，感觉经验应该是在先的，是感觉经验形成的事物的观念，事物的知识是在后的。但唯物主义呢，这就是在我们还没有对事物进行感知之前，就已经先肯定了一个不以我们的感知为转移的客观事物了，这个客观事物就鲜艳地存在在那里了，也就是说知识已经鲜艳地存在了，无论你如何经验，你都没有办法去改变这个客观存在的事物。那么这样一来就产生矛盾了，
于是贝克莱走的不是一条唯物主义的路线，而是主观唯心主义的经验论。也就是说，他把事物、可感性质、感觉观念这三者的顺序颠倒过来了。首先是感觉观念在先，可感性质仍然是中介，而后才是事物。换句话说，就是我们的感觉观念通过可感性质决定了事物。这句话可能大家不太好理解，我们仔细分析一下这个逻辑。第一，一切事物作为我们的感觉对象都是可感物，这个很好理解，因为如果不是可感物，那你就什么都感觉不到了吗？一无所知了吗？就比如苹果作为我们的感觉对象，它首先是一个可被我们感知的物体，如果它不被我们感知，那你根本就不知道苹果是什么，你看不到它，摸不到它。好，这是第一点。第二，可感物都是由可感性质构成的，一个苹果正是由它的形状、色、香味这些可感性质构成了这个苹果。而可感性质呢，又离不开我们的感觉，因为这些可感性质正是我们的感觉心中形成的对事物的观念。想想看，苹果是红色的，香甜的，硬的，这是可感性质，但是当我们在表达的时候，其实也是在表达我们的感觉。于是这个逻辑就变成什么了呢？我们的感觉观念通过可感性质决定了事物，事物是感觉观念的一种结果，这就是一种主观的唯心主义了。而唯物主义呢，观念是对事物的一种反应吗？贝克莱把这个逻辑颠倒过来，认为感觉观念导致事物这个结果，于是就有了一个著名的结论，叫物是观念的集合。一个事物就是各种观念的集合，什么样的观念呢？当然是关于这个事物的各种可感性质的观念了。就比如说，当我们得出这个物体是一个苹果这个结论时，其实这就是苹果的各种可感性质的观念的集合，是红色的、圆形的、香甜的、硬的等等这些可感性质的感觉观念集合在一起的那个结果。好，前面我们说了那么多，其实就是为了引出贝克莱的这个论点，物是观念的集合。几个要点我们再来回顾一下。首先，我们梳理了三个关键词，事物、可感性质和感觉观念。唯物主义的逻辑便是，客观的事物是最先存在的，通过事物的可感性质而形成感觉观念，观念是对事物的一种反应。但在贝克莱看来，他并不同意唯物主义的逻辑，他持有的是主观唯心主义，他认为感觉观念是通过可感性质而决定了事物的，由此得出了物是观念的集合。贝克莱之所以这么做，正是因为他是一个经验论者，经验论的逻辑便是知识的来源是感觉经验，但唯物主义的逻辑便是在感觉经验之前就鲜艳地设定了一个不以我们的感知为转移的客观事物。好，关于贝克莱的主观唯心主义经验论和他的物是观念的集合这个观点，大家需要打破常识的思维去理解。下期节目我们还是沿着这个逻辑去看看由此推导出来的一个结论，存在就是被感知究竟是什么意思。感谢收听，下期见。